见面了，各位，我是胡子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胡生若梦。那自从上一次光剑聚会的体验和正统公道教学的体验了之后，我忽然发现，这种体验真的是非常有趣耶！因为透过跟这些真正的专家交流，我发现我自己真的是非常的不足，真的是有很多东西要学的。所以我就想说，那不如来开一系列的体验 vlog 好了。各位知道我平常很爱自己乱搞木头嘛，像我之前做的这把木剑，自己拿一个球棒在那边乱切出来的。那我就很好奇说，真正的木工专家在制作这种雕刻品的时候，到底是用怎么样的方式，然后会用到怎么样的器材，又有哪些需要注意的安全事项？所以我今天特地找到一家历史非常悠久的木工雕刻店，想要跟他们请教一下真正的木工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那我们就接着看下去吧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来体验真正的木工的地方——陈雕刻处。陈大哥你好，我是胡子，陈雕刻处的陈大哥。我之前聊到说，你好像是第二代，第二代，第一代大概几年之前就开始做这种木工的。这个店它经营了大概80几年了。真的80几年了，哇，那不是从日治时候就开始？对。那我们今天想来体验一下专业的木工的制造业。那各位观众可能不知道，之前我去公道体验的时候，他们有送我一把短的小太。